悖论这个图样呢，我经常把它叫做 Rick's Paradox。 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其实是禅让画的创始人 Rick 的一个创作的一个图样。这个图样呢是非常有 Rick 的特征。 Rick 的缠绕图样呢，它的特点就是非常几何化的，然后它会显得有一种神秘的感觉，就是有那种男性的这样的一种神秘感。那我们看到的这个悖论这个图样呢，它为什么会叫这个名字？因为这个图样画完成之后呢，会让你有错觉你会想这个线条到底是曲线还是直线。那这个呢就是这个图样最有魅力的地方，它实际上是用了数学上的一个极限，就是无穷接近的一个方法。其实就像我们在圆上做切线，一直切一直切，你是直线，但是最后呢会是圆，它是用了这样一个方法。那这个图样呢，往往我们会不知道它从哪里开始下手，尤其是已经画好的非常多的时候。那我现在呢就跟大家先来示范一下这个图样最基本的一个方法。那所有的聚合和漩涡形的这个图样呢，它其实都有一个特点。第一个呢，它会有心；第二个呢，你会发现由心发现它的边界，就像我们看到的这个图。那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心，它的边界呢，我们去找发现它是一个正方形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示范其他的一个画法。现在我在第一个方框里面呢，我画三角形出来。好，我画一个十字交叉，然后呢就要开始画。那我的第一笔呢，我可以从我的左上方开始。大家看我的这个笔画的顺序，第一笔它的画法，第一笔很像盲群，从中心开始，然后到对面的边射线过去，放射线过去一，好。然后第二笔呢，接着再这样的放射线过来。然后第三笔呢，转过来。那你熟练的时候呢，你可以一笔不停的连续的画，接着往里手里好，接着往下走，一直向内收敛。每一次都向对边进行收敛，画线条，然后中心呢可以画的密一点，这样呢我们就画出了第一个。那我们在想第二个怎么画，那我有一种方法呢，我还是从我这个图的左上角开始往上画，大家看它会变成什么。我画了第二个，下面我要画第三个，我还是从这同样的一个方向走。这个呢就是手在推笔的，手指放松，让整个手臂推动走。好，我保持同样的一个方向。好了，现在我们画完了。这个画的密的时候呢，看起来效果会要更明显一些。那么这个呢，大家会发现说这个中间好像又另外有，当你画完的时候呢，如果我们没有讲过它的一个方法的话呢，你是很难知道它怎么开始的。那实际上呢，它就是非常简单，先做
三角形的区块分隔，然后呢，在这个三角形里面呢，开始向内收敛，画线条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图形。那我们看刚才画的是三角形里面的收敛，那我们这张样图呢，画的是正方形的一个收敛。当你把它，就是当你把多个这样的一个图案组合在一起的时候呢，它会有非常奇妙的一些效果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示范不一样的方法。好，那我还是呢，把这个边框先画好。我们要来对比一下，当你从不同的方向去画的时候，会得到什么不一样的图样。这个图样的乐趣就是你可以有很多的变化，就是你每一个区块走线的起始位置的不同，会让你最后完成的所有图样呢会有变化。那我们现在呢就做一个比对。好，我们都是画的两个正方形，然后呢都把它做四个区分隔。好了，第一个，那我的画的方向呢，我是都从我的左，从我的底边开始向左边走。那画这个图样的时候呢，大家记得呢多旋转，让你的手呢更顺手一些。好，我来画。画这个图样呢，还要能够耐得住性子，一笔一笔的往下画，然后尽量呢让它均匀一些，因为这个几何图样呢均匀一些的话呢，它会有一些非常奇妙的效果出来。它不像有机图样，有机图样你可以画得很洒脱，那么几何图样这样的图样的话呢，你画得很精准的时候呢，它会是一个效果。好，里面呢我开始把它收进来。这是一种。好，第一个，我第二个呢我还保持它同样的方向。如果你要想它整体变成统一的一个风格的时候呢，你要注意你的每一个小方块里面的间隔呢，也尽量的让它保持一致。这个图样基本上可以当成你的基本功练习来练，来画。因为这个图画很多的直线。每次都碰到对边，然后往回收。好，大家看这个中间出现了一个纺锥形，看到了吗？这两个出现了一个纺锥。我们接着呢还画这三个边的，再画还是按照这个方向来画。
好了，我们看到呢，在这两个正方形画完之后呢，也形成了这样的一个腰骨。那我们再看看全部画完之后会是什么样呢？这个图画的时候呢，其实最好保持你的手，你的纸是平的，因为我现在这个本子有厚度，我的手呢没有办法推过去，它会挡住我。如果你是在平面上的时候呢，其实非常好，是在练习你的推的动作，就是用你的手腕推动你的笔走。你看我到后面的时候呢，我的手要好走多了，但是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因为我基本上没有办法去走我手的位置，我就很难做出这个推动作来。好了，这个呢是我们都按照一个方向走，就是四个区块我们都按照一个方向走，我们这个是这样走的，一二三四啊，我们现在是这个方向在走，四个方向是一样的。下面我们要来看看呢，当我改变其中的一个方向的时候会出现什么。现在呢我要让它这样走，一二三四这个方向，然后让它呢一二三四。现在让我们看一看，如果我们这样走会得到什么样的图。好，我现在要走第一笔，这张单张纸拿出来。好，这个方向呢我还是这样走，大家看到呢，刚在这个交合的交汇的地方呢，它不再是菱骨形了，现在像扇形，对吧？好，然后呢我们继续观察，那这个呢我的方向怎么走呢？这个的方向呢我现在要这样走，一二三四，我要往这个方向走，然后这个呢我要让它往这个方向走，这样看看我们会，好，我们会最后会形成什么样的一个图形。看这个现在呢，这边也是扇形，那我这颗呢我继续按照这个方向来走。
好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在我们这两个正方形里面，只是因为我们走线的角度，它的就是它的走的方向不一样，我们就可以得到不一样的一个缠绕的，就是不悖论的这个最终的这个得到的是不一样的。那它的阴影呢，它的画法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张示范图，它的画法是在每一个三角的上面这个位置向下呢加阴影，然后呢把它加深。好，那我们等会儿呢再